这是美国死亡谷，全世界温度最高的地方，也是全球最危险的地方。目前室外温度52摄氏度。而这间餐厅偏偏不信邪，就开在全球最热的死亡谷里。所以今天啾啾要带你们去探一探这家全世界最危险的餐厅。你们知道死亡谷为什么叫死亡谷吗？因为每年呢都有人在那边因为汽车抛锚，或者呢是因为缺水导致呢在那边脱水而死。我们这一次探店呢可能是我们有史以来最危险的一次探店。所有准备工作做好呢，那咱们就准备出发。整个死亡谷呢是四面环山，餐厅的位置呢就是整个死亡谷的最低点。现在室外温度呢已经49摄氏度了，马上就要破50。我们现在呢已经到了死亡谷的最低点了，我要先给你们看看这里到底有多热。52摄氏度。今天呢为了带你们看到这间餐厅呢，我们是正儿八经的来到世界上最热的地方。冲这份诚意大家三连给一给，问题不大吧，可以成交吧。52度呢大家可能没什么概念啊，所以今天呢我带了一盒肥牛来给大家一个直观的体验。好，我们把肉呢放在引擎盖上稍微烤一会儿。现在室外气温51摄氏度。人在这种情况下呢，如果脱水的话呢，实际上呢是相当危险的。因为电解质呢会随着你的汗液流失，缺乏电解质人就很容易头昏乏力。这个时候呢如果你再喝白水都是没有用的。而外星人电解质水呢就是在你大量流汗的时候补充电解质，让你呢快速恢复状态。这荔枝海盐口味呢就是我最爱喝的了，喝起来呢会带着一点清爽的荔枝味，尤其是冰镇的喝，一口下去简直不要太爽了。所以呢夏天出大汗就喝外星人。这次呢甲方爸爸听说我们要来死亡谷，立刻呢就给我们从国内寄了2大箱外星人电解质水。不过呢我想说呢，以后呢给我们视频多投币就 OK 了，邮寄呢就大可不必，因为呢你们的饮料美国也有卖啊。平时呢我打篮球呢健身的时候呢也会喝，最近呢国内很多地方呢都已经40多度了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避暑啊。哎呀，这50度真的是可以把肉烤熟的，你们看熟了，真的全熟了，可以吃了。我没带筷子。筷子？我不仅带了筷子，我还带了碗。尝一口啊。哎呀，可以呀！你们现在这50度有概念了吧？你要是那头牛的话，你也能烤熟，在这种温度之下，还挺好吃。关键是，接下来呢，带你们去看一看这个全世界最热的餐厅到底呢长什么样。咱们走的这间餐厅就是我们今天要来打卡的死亡谷餐厅，它的名字呢也非常的应景，叫做 Last Kind Words。整个的这个餐厅的位置呢真的是得天独厚，周边的四面环山寸草不生，唯有这个地方呢是完全用人工打造出来的沙漠绿洲。它整个的这个装修呢就是完全是仿照西部电影的装修，墙上呢挂了各种动物的标本，另外呢你还能在墙上看到以前西部片里面那种就是罪犯的通缉令。整个的这个风格呢如果你要一句话概括，那就是西部牛仔风情。那到底这间餐厅吃些什么呢？咱们来看看菜单。前菜的价格呢普遍从10几块到20几块，正餐的价格呢从最贵的70多到最便宜的也得42。那你们觉得这间餐厅的价格怎么样？说句实话我觉得还是有点小贵的，是吧？好，我们所有东西都来了。这间餐厅特别有意思啊，就是它的前菜和它的正餐是同一时间上的，这个我还蛮诧异的。然后你看满桌都是，这个是 Caesar Salad。 今天呢一路啊开过来全都是黄沙遍地，现在呢看到点绿的，哇你知道有多爽吗？这里有没有可能绿叶菜卖的比肉要贵啊？这50公里之外你是看不到超市的。所以他卖多少钱其实就多少钱，大家都得买单。你必须得买单的，不然你得饿死在这儿。这份沙拉卖19，说实话我觉得这个价格倒也没有贵到离谱，就还好。这份呢是 chips and salsa， 摄像师比较有发言权。你是最喜欢那种墨西哥菜，所以要不然这样，你帮大家尝一尝。我来尝一尝。第一口下去就不妙，我给你们看有多硬啊，得用力，你看，哦，它
要掰开，感觉像在沙漠里烤了几天几夜的那种，也蛮正宗的。其实一句话说就是放久了呗。对，然后它这个酱也有点偏咸，跟你过往吃的好吃的比，这个能打几分？满分十分啊，最多六分。专业，给你点赞。没有没有，以后你可以独立出片了。那没有那没有。前菜吃完呢，我们尝尝这里的牛排到底怎么样。不过我很好奇哈，我们今天这顿饭到底要花多少钱？我觉得这顿饭大概在250左右吧。250啊，哼，我觉得不止，我估计得400。我们打个赌吧，要是谁开的价格离得远，在这种沙漠的地方，赤脚走一圈。我可以跑啊，但我不忍心让你跑。我觉得应该是你跑。片尾见分享。说实话呢，我觉得这个牛排拿在手上的感觉，如果你让我用两个字来形容，就是很狂野。它整个的牛排呢，上面是一整块的肉眼排，这个肉眼排呢是落在这个土豆泥还有这个芦笋的上面。它这个牛排这种摆盘呢，就缺乏那种高级感啊。高级这样的做法叫不拘小节。尝尝味道怎么样？这种黑胡椒配的这个 A1 酱，稍微咸了一点。这种纹理呢是接触了烧烤架之后才有独特的形状。牛排的选材还是很好，但是呢太咸了，而且呢牛排切得太薄。如果你让我打个分的话，这个牛排5分吧，都没及格啊，真的太咸了，不怎么好吃。这配菜呢也是略显粗糙，就非常潦草。它这个形状，你看这土豆泥成块了已经。为什么土豆泥也放这么咸？哦，死亡谷，这附近方圆50里就没有吃的了，就这间店，全是最弱的餐厅，全球最危险的地方。哎呦，你要这么把这些 buff 全部加上，这牛排满分。不行了，我吹不下去了。要不然试试我这份呢？什么是什么？我试你那份的。哎，不好不好吧，那网友会说我的，我就试一口。是吧。摄像师小花蕾点的这份呢是 baby back rib， 所以呢这是猪排，他们家的摆盘如出一辙，非常的狂野。这三条芦笋呢，我说实话，你要是摆到这里是不是就好看很多，然后你把它这么一放，哎，不能这样做嘛，就非得随手一甩吧。哇塞，切都切不动，上手了我就。你看猪排呢很讲究脱骨，它这个脱骨效果也不咋地，这上面的肉跟骨头呢还粘在一起，说明这个猪排烤的怎么说呢，火候不到位。就这个价钱跟它这个质量说实话就不太匹配。沙漠猪排哦，方圆50公里就这一间店，全世界最危险的餐厅，最热的地方，哇，有这么一间猪排店，这些 buff 都加上这个猪排。还有这个问题呢，就是他们家这个酱给的太多了，酱呢有一点本身有一点偏酸，它这个酸味啊就有一点盖住了猪排原本的味道。今天的这份猪排我就吃你这一点就好，好吧。主要是呢我实在是不忍心。哎，你刚刚这样说我都不敢吃了。尝尝呗。不过确实有点硬。我切不动。你的芦笋都要被你弄废了。我觉得猪排太柴，只能打5分。芦笋不错，个大皮薄，打个8分吧。总体打4分。总体打4分的，你这个评分系统是怎么得出来的到底？你们知道吗？这次来死亡谷呢，突然让我想到了一部很有名的电影，就说两个人呢在沙漠里面捡到了一块巨大的金块，但是呢这两个人呢身上的水没有带够。这个时候呢他们就面临了一个选择，他们是把金块完全视而不见放弃，或者呢守着金块等死。总之呢就是一个关于选择的电影。所以呢我也想问你们一个问题啊，如果有一天你们困在沙漠里面，但是呢甲方爸爸给了你两个选择，第一个选择呢一大袋钱，第二个选择呢一箱外星人电解质水，你们会选哪个呢？好，我们的账单来了。哎，你猜得太准了。那今天的这顿饭呢，加完小费之后呢，总价是230美金左右。你们觉得这个价钱对吗？哎，赤脚在地上跑一圈，跑吧跑呗，我看外面天也差不多了，可以跑，走，把鞋脱了，就现在跑，跑。我靠，现在还是烫的。你就跑到那个小排排那吧。